飞行途中神秘消失的 M78航班经联合调查团队近三个月的持续调查，首次曝光飞机与卡台失联前的最后通信。神秘消失的飞机，各怀鬼胎的乘客，哈哈，有意思。哦，飞行航线图。 你是，这是哪儿啊？我是奈奈。你看，这边搁浅着的船，只有砍树，用木头修好它们，我们才能离开这里。来这边，我们去砍树。这树要三个人才能砍倒。等着我，我这就来帮忙砍树。 哥哥，快把那根木头捡起来，希望这棵树没有被迷失者捣乱。被迷失者捣乱？我怎么完全听不懂。来，我们先去修桅杆吧。有人根本不想离开这里，我们称呼他们为迷失者，他们甚至会阻止我们离开。不想离开？他们不想回家吗？他们。 一定有不能离开的理由吧，所以我们要互相信任才能修好船逃离这里。哎呀，这是从哪儿冒出来的？线索，他可能会告诉我们谁是迷失者，这可不是每次修船都能得到的。快看看，验谁呢？要不就验他吧。奈奈子，他就是我验出来的那个人。 我们怎么才能击败他呢？啊，哦，你看到地上的椰子了吗？用它来补充体。我得选中它才能攻击它，不能让它继续破坏船了。哥哥，我在这儿。奈奈子，哥哥，快来砍这棵蛇木，船马上要修好了。 居然真的让你发现了弗兰克，只怕你早晚也会发现，我也是一个不愿离开的迷失者。哥哥，我在这儿。奈奈子，我来了，弗兰克被我击败了。我必须要捣乱了，绝不能暴露我的身份。我必须要捣乱了，绝不能暴露我的身份。
我必须要捣乱了，绝不能暴露我的身份。就是这块冒着毒烟的木头，只有迷失者才能辨识出来。下一次可千万不要随便相信别人呀。咦，船竟然真的快被修好了。小炸药呀，快帮我炸掉那个讨厌的桅杆吧。我可不允许他们离开这里，暴露我的秘密。那里有块风眼石。我得快去船边召唤风暴。三人砍树，还差一个，来个人，快来人砍树，二等一，来了就砍。20-20的加行吗？我操！哎呀，20个钱啊，兄弟！咋20-20的？那200-200的加，不要加那么。来砍树，来砍树。在哪儿呢？然后给我抢椰子，你这。我来了，我来了。还有人给我抢椰子，你好，还有沙西，都在抢椰子，那是肯定。你们谁破坏了船杆？我操！2号、6号、2号、6号、1号，他们三。哎，5号，看到5号了，五号破坏了。2号、6号、1号，有人破坏船杆，我操！五号，确定。开打！2、6、1，你们三其中一个，我操，我看见了。我打了5号一下，我看到5号破坏的，我打了。他追上我，肯定是2号，我操，肯定。他追上我。我他妈烧掉你他妈打！你烧了，你把船桨烧到兄弟了，看。呀，我烧的你。呵，对面早晚要输，根本就不是我。我操，风暴开了，我操。二号看到风暴，二号淘汰了。OK， 二号本。
现在别砍树，别砍树，砍树必死，别砍。走去守房，守守东西啊，守东西，你们不守一个？守两个呀！我操，老子去守一个，我守这个团。谁管我打谁啊？谁管我打？谁管我打谁？谁管我打谁？我操！死了！我操！走，捡到木头了，走走，修船去。他是古墓，你一修就坏了。修毁了，修毁了。我去修船甲，我去修船甲。捡了个急救包，我操，来死！我修咋没有嘞？我操！我操，那运气比你好啊！操兄弟，你那急救包给我行？喂，他妈这次的包包你们还能给出去吗？兄弟，这个牛逼！这个四号破坏了，没干事。大药子，拿去烧吧。是。我并且这么多椰子有啥心啊？咱们又没有手手。哎，把风暴石烧了，兄弟，捡着风暴石去烧。OK， 烧了，烧掉了。OK， 我相信你，怎么样去砍树？我在守船桨啊，来一个新的船。走，我拿去烧了。树先砍树，我们三个先把树砍。看到了，看到了，就我们三个。老子让你接下来老子的运气了，去修那个，老子绝对也能捡个急救。你非得跟我抢是吧？加个急救包给你。毛都没掉一个，我操！我有点急救包呀，我操！四号，来了来了。四号刚才跟一号一起的。干了一下！我操！我从那看着呢。四号就是四号。你八号干他！我操！啊，兄弟，你捡那么多！我打死了！我操！老子看你捡那么多，你可一下子干。七号破坏船轨了！七号破坏船轨。哇，船身那边肯定有人。船身那边有人，我去船。我跟着的，我跟着人，我在跟着嘞。兄弟，是不是我？旁边有死。四号的遗体这里有一个。我们两个，就我们两个，兄弟，傻逼啊！老子刚刚过来。我在。你把风暴全死了去。